家好，我是阿米。大家好，我是你。咱两人是阿米阿杜丽。今天呢，我们在讲日本的超准心理测验。今天啊，你去买了一个香草冰淇淋，然后上面可以加料，你会选什么料？第一呢是草莓果酱，第二是抹茶糖浆，第三是坚果，然后干果类，第四是巧克力糖浆。好，这个是测你喜欢的 type， 喜欢的类型。然后我们选的三呢是坚果干果类，好像就是说比较喜欢有趣的，然后比较喜欢聊得起来的。然后一的话呢是草莓果酱，就是喜欢，因为它是红色的嘛，所以喜欢热情如火的人，希望恋人也是一样热情如火，那种热烈追求就会被追走的这种。茶呢，抹茶因为它是和风嘛，所以就比较安定，就它不需要甜言蜜语，希望你是比较老实的，然后比较就是成熟稳重的那一种。最后四的话就是巧克力糖浆嘛，所以就是喜欢那种温柔体贴啊，然后就是在痛苦的时候给予鼓励啊，纪念日的时候就是送花啊，就是要呵护要哄的那种吧，对，就是小公主的那种。对啊，真的。哎，我们果然不是小公主哎、欸。对啊，哎，我真的，我跟我男朋友其实不是很聊得来，就他很会抬杠，那就表示还蛮准的，还蛮准的准。因为我老公就是一个很强的人。对，很有梗。你老公是大梗王哎、欸。对。好，那我们再给大家出一题。这一题是说呢，如果你现在在跟情人约会，但他迟到十分钟都还没有出现在赴约地点，那这个时候你会有什么反应？一就是啊，浪漫，就生气。然后二是嗯，可有点慢呢，然后就边滑手机慢慢等。然后第三个是就是立马联络，不管是电话或是简讯，问他说你在哪。然后第四则是就是担心他是不是出事了。你选几？我选三啊，就问他现在在哪。我也是。Anyway， 这个其实是测说你的另一半能不能容忍外遇、偷吃、外遇、出轨这件事情。然后选三的人他是非常认真，然后比较有强烈道德感的人，所以他其实是不能接受外遇的。可是他比较骄傲，所以他可能会就是有一些蛛丝马迹，他故意就是会没就装作没看到，就是不会特别去抓的那种人。有准吗？好像有一点点，是我的确是无法忍受外遇，但我会觉得说你不要干嘛，我也是、欸，就是不要被我发现就好，对啊，然后我也不会特别去发现，所以不太容易发现。那其他呢？其他的话，第一个是立马生气的，他是那种就是爱情里容不下一粒沙的那种，他绝对不能容许外遇，然后他甚至太超呛，他不只会痛骂你，他还会把小三约出去，或者是去小三家痛骂小三，怒呛小三的那种型，所以要小心，如果跟这种人交往，你可能就是不要被他发现这样。然后第二种人呢，他其实是很宽容的，但是就是他会觉得说男女之间有一些小错小差错没问题，可是呢，这个人其实他本人也有很多异性朋友，然后他其实也可以外遇，所以就是各外各的，是开放型的走向这样。然后第四个人呢，他是比较就是那种很钻牛角尖型的，所以他就是看上这个人，他就觉得这个人是他的唯一，他想要独占他，所以如果外遇，他当然也不能原谅，他不能接受的，他是绝对不能接受。可是他不敢失去你，所以他不会跟你分手，所以他就是每天自己在那边哭这样。老实说，我觉得四选四很可怕，因为哪有人会迟到十分钟就想说他是不是出事啊？可能日本人比较准时，不太会迟到。那你根本十分钟也不会传简讯啊，因为你还没到啊。也是、欸，这个测验不成立了。也是，可是我还是会问说你现在在哪？你自己还没到就问别人在哪吗？因为他如果也还没到，我就觉得很安心、啊。什么？接下来呢，要给大家做的是一个我个人觉得真的很准的心理测验。我就是因为觉得太准了，所以我给身边的人都做过了。其实我也做过，对，但我忘了。这样刚好再做一次。好，那我念哦。那如果今天呢，你和五只动物一起旅行，已经度过了很长一段时间，你和每一只动物五只哦，感情都很好。它们分别是驴子、猫、狼、牛跟狸猫。那你们互相扶持，在旅途上度过了很多困难，但是你也遭遇了很多危机。你在每次遭遇危机的时候，都要选一种动物丢掉。然后这时候我们这个测验就是要你写下你最先丢的动物跟最后丢的动物之排序出来，这样子。好，请拍。先丢猫，再丢狸猫，再丢驴子，干嘛笑？再丢牛，最后丢狼。为什么先丢猫？因为没有用、啊。狼可以保护我、啊，可是牛可以骑，会
喝牛奶。这其实就是代表你的人生中的优先顺序，就是你当你遇到需要割舍的时候，你会重视哪一个，不重视哪一个。然后五个动物特别分别代表人生的五种层面。所以我们用从阿米来讲，阿米先丢猫，猫是恋人，喜欢的人。然后你看你们刚有听清楚他讲什么吗？他说没用。为什么先丢猫？因为没有用。然后他第二个丢狸猫嘛，狸猫是朋友，所以再丢朋友。第三个丢的什么？驴子是工作。第四个他选的是牛嘛，牛是金钱。然后第五个狼是你的自尊。所以就是一个死爱钱。这个女人当发生事情的时候，她会紧抓着钱与自己，只为自己好。我其实因为我问过很多人嘛，然后我自己对狼的解读是，就是狼把狼留到比较后面的人比较喜欢自己，因为很多人都说，我觉得狼会保护自己，然后就是代表说你觉得你自己可以保护自己。可是有人第一个丢狼，超夸张的，因为觉得很可怕吧？对，然后觉得很可怕的人就是觉得自己很可怕啊，就是不太喜欢自己，所以他不信任自己，所以他把狼先丢。然后那种人的话，他就会比较迁就，他可能会为了工作放弃自尊，或是去迁就情人，或是去迁就那个有朋友。对啊，我两年前第一次做的时候，我第一把就丢猫。对啊，而且我那时候也是觉得没路用，然后。当年先丢猫的时候是刚好离婚啦，所以猫就是前夫。对，不是，因为那个时候其实我还喜欢上别，就是快喜欢上别人，然后我自己内心很多犹豫，因为还要谈离婚或什么的嘛。然后我还记得我做了这个测验，我先丢猫，然后我知道结果之后我恍然大悟，我那时候心里就想说啊，原来对我来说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我自己跟工作。我现在没什么猫，没有办法有猫猫狗狗，对，自顾不暇。那我自己是觉得，如果你们有什么人生有一些困扰，你做测试，然后可以帮你理性一下你自己的顺序。那我最后就发现自己是一个个性很差的。最后呢，再跟大家录个劲爆的，不要走开，要听到最后，因为这题很长。一个人走在一个美丽的森林里，然后太阳光闪烁灿烂，微风徐徐的吹拂过你的脸颊。你觉得很舒服。第一题来了，请问走在你旁边的是虾米人？我老公啊，伊藤。哦，伊藤，伊藤，听到了吗？伊藤。你呢？我没人，我一个人走。你遇到了一只动物，那只动物是什么呢？梅花鹿，漂亮的鹿。哦，有脚的。我遇到一只狼，它讲，虎视眈眈吗？对。好，那你跟动物说拜拜，说拜拜之后呢，你就往前走，出现一个空地，就是森林中的空地。然后空地的中间有一栋房子，请问那是一栋怎么样的房子？它大吗？小吗？然后它有栅栏吗？它没有栅栏，然后是那种美国影集常会看到的那种洋式的洋房、那我也是美国，但是我是那种森林小屋，然后它漆成白色，然后就是它没有栅栏，它是有一个应该算没，好像算有，它应该就是一个小小的栅栏，然后有楼梯，那明明就有啊。你走进房子一看，你发现门是开的，所以你就走了进去。然后进去之后呢，你就发现有一张桌子，那请问桌子上面有摆东西吗？那它摆的是什么？我摆了一个水果盘。你呢？我是一杯水，就是一杯水。好，因为你反正就在屋内看一下，你就从后门走出去了。然后后门出现之后，就是后面就是一片草皮，然后还有一些小庭院。然后你在小庭院发现一个马克杯，那个马克杯是什么做的？陶瓷啊，我也是。全世界马克杯不是几乎都是陶瓷？之后你又走了，你突然发现你居然身在水中，这超荒谬，可是很重要，大家要仔细听我说。这个水呢，就是它这片水呢是海吗？是湖吗？是河吗？是池塘吗？它是什么？我是小溪，就河，小河。那我是湖泊，这样子。好，然后你为了要回家，你要穿越这片水域，那请问你全身有多湿？就小溪啊，所以大概在脚附近吧，不到膝盖。我呢是超过头顶，到了面顶吗？那现在我们要来公布解答。第一个题目，一起走的人是你生命中最重要的人。伊藤，恭喜你。对，那你在上一题立马丢掉他。对啊，基本上还是很重要的。对啊。你竟然就一个人我一个人孤身奋斗对啊，好可怜哦。第二题是代表你现在遇到的问题的大小，如果它是一只比较有侵略性的动物，代表
你现在遇到一些比较棘手问题，但你也想要积极的去克服它。然后如果你遇到那种很 peace 的草食型的动物，就代表你现在没有，就是你没有遇到什么问题，然后你本人现在是比较被动的感觉。我遇到问题啊，其实就耍烂了，慵懒。再来乌子的是代表你的野心大小，然后有栅没栅栏的人代表就是他很没有戒心，然后有栅栏的人就代表他有一点戒心。那接下来呢，那个屋子里面的桌上摆放的东西则是代表你现在的幸福程度。如果你身桌上一大堆就摆满什么香香的面包什么，代表你现在过很爽。那有些人桌上空无一物就是有一点可能过不太好，不知道。那水果应该还不错啊。对啦，可是他那个水果不是我喜欢吃的。我知道你就是明明过很爽，可是你还心情很爽，可是这不是我要的水果的那个感觉。好，然后不是有个马克杯吗？那个马克杯就代表你跟第一个出来的人，那个重要的人，他的关系的就是坚固程度。然后你想想看，其实马克杯有些是塑胶做的，对啊，然后有些是玻璃做的，然后有些是铜做的，但应该大家都比较会，我觉得应该都是陶吧，就是 OK 的坚固程度，但你大力摔还是破掉那种感觉。然后最后两题呢则是测你的信誉，就是你那个水的大宽广就是很深的话，代表你的信誉深深如海这样子，选海人就很深，然后选河流或池塘就是会比较一般这样子。你是什么湖啊？可是我自己的内心就是那种日月潭那种的，你知道哇，那很还蛮对，所以我才会被淹到头啊。它就是一个很深的湖嘛。你还没讲淹到头是什么意思、那个是代表就是他们是这两题是有连贯，第二题是代表你对信誉就是第一题是强不强嘛，第二题是你在不在意性爱这件事情，然后他就在意到我在意到孽顶啊，所以我才会每天都那边欲火焚身啊，好可怜哦。好，大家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们的结果。是哦，觉得准不准什么的，然后还要订阅一下哦，订阅，拜拜。